视频中自己上厕所的狗狗叫多多，它活泼可爱，在家里会背着自己的小篮子和主人一起去菜园里。它背小的，主人背大的，是主人的好帮手。它也非常贴心，发现主人在咳嗽，它会拿出自己的小金库，帮主人去买止咳糖浆。孕妇的钥匙掉了，可是却没有人帮助她，她会捡起来递到孕妇手里，非常的贴心。在路上看到婴儿车不慎滑落，她会立马上前用身体拦住婴儿车，保护小婴儿。这么聪明可爱的多多，记得点个收藏，不然下次就找不到了哦。